大家好，我是石头小调。最近玩自定义凡间玩的比较多，这局游戏依旧是在自定义凡间里面，但是这一局只有手枪和单发狙，还有就是身份卡了。运气不错，包挺肥，捡到单发狙了。我这里有人啊，五子，你不过来帮我？不顶上。哇塞，被他刮死了我！洛克人把我给刮掉了。完了，我2把狙啊！这么好的装备我没了啊！哇塞，打鸟哎！狙击打鸟哎！那必须的了。瞬狙打鸟，实在是太帅了！来个慢动作回放看看。哇塞，打鸟哎！ nice， 你真优秀。哟，你这个包有点肥啊。没关系，把你的技能弄出来。老九，你把我打死！有人来了！你不是有那个屏障吗？你有那个飞的。这个是语音，这是语音。有子弹了，我操！那个房间好像有那个9毫米，就这个房间里面。这个房间里有个小房间里有，看见吗？那个小房间里也有，不是这个，那旁边那个，那边那个。因为我前面在这个房间纠结过要不要捡。哇，把你给刮掉了，太惨了。不知道小伙伴们有没有一样的感受，就是5胜身份卡的这个大招，好像伤害量有所提高哟。好啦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